台南市文化局最近推出一出白色恐怖题材影片，主要是咧描写1951年发生伫咧台南的地海事案。迄当时有4个台南工业职业学校的老师受难，其中一位受害者何川伫咧庆祝进前留下一首绝命诗，想袂到经过52年后，家属才看到这首诗。这个案件呢？ 对迄阵的教育界影响真大，33岁内底有10岁判死刑。1951年发生的台南市工作委员会地海树案，10位受难者有4人是当时台南工业职业学校的教员，因住伫同一间宿舍，拢真少年。台南市文化局邀请学者调查地海树案，透过这支10分钟的影片，还原历史的真相。国家档案局。 另外，就做一寡相关这个受难者，伊遮的家属伊的后代会做访问，加一寡户政资料的这个比对。受难者当中有3位是安平何家工庄的兄弟，说同一天互人枪决。其中28岁何川互人枪决之前，伫一本册内底留下一首绝命诗。伊讲看到东边天顶的红色的云彩充满了这个希望的感觉。伫这个明还未到，天哥安尼还未光的这个黑暗的时阵，家属伊就将我的尸体抱起来。我感觉伊这非常感人有迄个为着一种理想安尼勇往直前这个安定迄个坚毅。何川甲这首绝命诗交予关做伙的朋友，因为册拍无去，一直到52年后，朋友凭记忆写出这首诗，才交予何川的夫人甲后生做纪念。用这个短短的影片来做一个这个同理心，让和大家恢复过去找到历史的这样的一个轨迹甲这个记忆。 随望地海树案的人员场所已经换一个路名，老师宿舍嘛拆除啊。文化局表示，调查戒严时期的历史真相，是希望后代子孙珍惜台湾即摆的民主自由。记者陈嘉文、赖伟做台南报道。